大家好，今天给大家分析一个在海外抖音 TikTok 上经营的小工具，叫 TK 数据地，网址是 tkaad.com。那我们今天教大家如何利用这个工具的一些数据，去帮助我们在 TikTok 上去做更好的卖货，让我们在 TikTok 上找到更多的生意经，甚至打造一个强有力的 TikTok 工会。那首先我们要在使用之前，最好先进行一个登录梯子。因为我们也知道国外 TK 它跟中国的抖音是不一样的，它是需要就是我们进行一个登录梯子之后，利用定位从国外的 IP 来进行经营的。那么今天为了录制视频方便，我是用了电脑版本去给大家做经营。但如果大家真实经营的话，肯定是利用手机版本来做经营的。那至于说手机的经营方式的话，欢迎大家去浏览更多关于TikTok 经营的数据吧。那我今天先讲讲这个工具的使用，我们直观简单的去谈一下怎么去利用 TikTok 进行选品。因为很多普通的卖家的话，他利用TikTok 来经营的一种方式，最常见的方式就是卖货卖商品卖货。那卖货卖商品，如果我们想卖得好，那肯定要抓到当前当地的热点，是吧？所以我们首先就要使用 TikTok 这个选品功能来进行使用。那么这个功能的话对于刚注册不付费卖家也是可以使用的它可以至少免费使用5次。教大家一个薅羊毛的小技巧，就是你可以利用多台手机反复注册。如果你个人觉得好用的话，我还是觉得大家应该买一个简单去买一个月度的或者季度的那个付费版本来去使用就可以了大家可以多个人共同购买一个账号，然后干嘛呢？分开时间段进行使用就好了。那我们这工具好不好用呢？那我们马上来看。首先进入到 TikTok 选品的带货视频分析，那这个功能的话，它首先就是让我们能够清楚的知道我们在 TikTok 当中的话，它有哪些商品正在卖，它是谁在卖，卖的手段和视频和内容是什么东西卖的效果好不好。那这个对于我们来说经营分析非常有用的。首先进入到这个功能之后，可以看到它分了几个筛选功能让大家进行使用，分别是国家分类包括粉丝播放量、点赞量、评论数量以及关键词搜索。那其中我推荐大家常用几个功能，就是国家和关键词搜索为什么首先选国家呢？因为我们知道世界很大，这个软件它是面对全球用户的，它跟我们中国不一样。中国抖音只是面对中国这边的人，而它的海外姐妹版 TikTok 则是面对全世界客。那全世界这么大，每个国家都有它独特的风俗、地理环境还有那个人群习惯。所以在这里的话，如果我们想做好的话，肯定不能只把眼光盯在欧美吧，对吧？虽然欧美它是发达国家很多商品需求是比较领先的，但是对我们来说生意好做的不一定是欧美，对不对？尤其现在大家也知道，欧美对中国商品的进口限制是蛮多的，或者是成本蛮高的所以我们可以优先把眼光先放在其他国家，一些非发达国家，有时候钱还更好赚，对吧？甚至很多的需求也是针对非发达国家的。所以我们来到之后，首先第一个我们就可以选择我们自己相应的国家了，对吧？我们在这里的话有接近20个国家可以让主要国家让大家进行选择，20个国家也是现在 TikTok 也就是抖音海外版它的用户主要集中的国家和区域。那么我们马上来选择。那对于 TikTok 市场来说，它也主要是分了欧美发达国家和东南亚，以及其他包括非洲和南美。那我们做生意的话，相对来说的话比较集中在东南亚美国、欧洲对吧？这些主要国家。那么加上还有一些南美的还有一些中东的国家。那我们今天给演示的话，就会用大家给大家做演示。首先比如说是印度尼西亚如果大家觉得想要了解欧美市场的，可以自动选择我们的美国、英国，对吧？因为每个国家的风俗不一样的，每个平台它也每个国家的话 TikTok 这个平台它主要的网红群体、商品群体它是不一样的，所以我们先选国家。那么选完国家之后，大家可以看到我们有很多筛选功能，我们先不用去管它的类别、类目、类别这些东西，对吧？虽然很多你想选没问题，因为这个分类标签算是比较粗的，因为很多商品它是界限很模糊的，可能是2个类别都能做。所以在这里一般来说一开始当我们对卖货的东西不大熟悉的时候，我们可以不去这么去选择
甚至说我对我卖的商品都没有太大的一种概念的话，比如说我不是企业经营我不是只卖特定哪些产品，我可能是做铺货什么叫铺货？就先把产品放到一些店铺里面，然后去卖什么产品都行，反正能出单就行。我采购的话会通过一些通用的平台，比如说1688、阿里巴巴，甚至是那个就是淘宝、拼多多去购买的。那这些都可以就是利用这种方式不去选择精确的分类。那么来之后我们看一下这下面的一个筛选，首先这里大家可以看到它出现了很多的关于商品的那个就是这个价格、销量以及它客户来源视频。什么意思？因为我们知道抖音电商抖音的销售它是通过视频去带动销售的，它拍个短视频介绍商品，或拍一个热门视频，然后才把商品链接挂上去来进行销售。我们给大家介绍一下，首先这就是商品的信息包括它的售价包括它的销量、历史积累销量。然后这个是它的销售花店铺的 TikTok Shop， 指的是什么东西？就是它是利用 TikTok 官方自带的小店来做销售的。那么印尼由于就是 TikTok 它是有自己官方开了自己官方小店商城的，现在 TikTok 它有6个地区的商城，分别是英国、印尼、越南、那个菲律宾还有那个就是泰国还是像巴西这几个国家和区域所以相应来说的话，凡是在这几个国家区域的货，基本上是集中在小店里面。那不要紧，因为我们用独立网站和我们自己拥有的其他平台商城都可以卖。你比如说，如果大家是有那种什么东南亚的虾皮这类的就是电商平台的，也可以利用虾皮电商平台做。那小店跟独立站的差异化在哪儿？很多人想问的吧，以后再说，对吧？我们先回到工具，先看这3个东西，分别有就是商家名字，就是这个店铺的，就是卖货店铺的名字，这是商品的销售价格，区域为什么是有区域的呢？因为它有的商品是有不同的尺寸、大小和颜色的，每个都可以设定不同的价格，然后这是总体的历史，一个单品的历史销量。那如果销量为0的话，就证明它卖得不好，就这个视频推得不好，卖得不好。但如果是销量比较高的，那证明什么东西呢？它是比较好的是我们也知道，我们通常来这样看的话，就最主要就想看第一，什么商品能卖得动、卖得好，什么样的内容能够促进和推动这个商品的销售。所以在这里的话，我们得干嘛呢？我们得去按照这个进行分类，这里分别会有就是几个筛选条件，这是视频播放量，这是点赞数量，这是评论数量，这是指的是发布日期，这些都是指的是视频的内容包括这个是通过什么呢？通过跟就是视频浏览者的互动的这样一个情况来进行一个升序或降序排名。而这个什么东西呢？这个属于就昨日新增就比如昨天的3日新增期，就是分别是24小时72小时和7天之内的销售情况数据。那我们可以干嘛？比如昨日新增的视频有哪个是做的比较好的，就在这里点。然后的话，这里甚至我们还可以自定义视频，比如我看1个月之内的，或者是多少，或者是2个星期之内都可以。然后筛选好之后，好了，这里点击之后就出了个排序，这里它就出了从高到往下走的这样一个销量排序，就包括从视频播放量开始，销量开始做一个排序。那我们看到，那这里的话，我们就比较轻易的知道 ，OK， 现在在印度尼西亚这个区域大家知道，你把鼠标往下滑，它就不断做更新的。印度尼西亚这个区域，它有什么商品是卖的比较好的销量比较高的？昨日在这里看到没有？那我们就可以去借鉴模仿，将商品进行上架、进行推广和销售，那么就更容易成功了。OK， 然后你看这是鞋子，看到没有？这是鞋子这是美妆美妆是那个看好你看这是带2个货的，是吧？这是一个袜子袜子这是球，对吧？这是踢球的袜子和球类，是吧？所以大家可以看到，是这样子的话，我们就会比较简单和轻易的知道，你看它会不断的更新下滑的如果你不下滑，你先缓一缓，让它等整个东西都搂完之后，它可以再继续下滑了，是有个缓冲在这里，以避免大家突然间拼命刷新，把服务器挤爆。所以你可以很轻易的看到，在印尼当中现在有哪些热销商品，
你就可以根据自己能做的商品进行什么呢？进行商品的上架，然后再应这个国家去进行推了，对吧？这个对于很多想去做就是TikTok 电商与抖音海外版电商的朋友来说是非常有用的选品工具。那么这个选品工具就是通过现在 TikTok 上面在印尼这个国家已经在卖的热销商品、热门视频来选择我自己想做的商品，我自己可以卖的商品啊，因为这个商品火，我就要借鉴它、模仿它去做这个商品，然后的话，我的售价比较便宜，啊，或者是跟它差不多，然后的话，我再跟它制作类似的视频，对吧？我们可以通过观看类似视频，可以知道我哪些商品卖得好了，这是一个最简单的快捷功能。透过什么呢？透过就是我们 TikTok 数据地啊，就 TK 数据地的这个工具来进行快速的选择当地的热门款式、热门商品及跟卖，对吧？跟卖的话就是我自己制作视频，或者找别人帮我发布视频，然后把商品放在 TikTok 的小店或者是我们自己的独立商城当中进行销售，这是一种非常非常好的方法啊！因为这里我们选择很多商品，那如果我是对我的商品有那个就是精确的分类的，我甚至还可以在这里选入我自己分类的关键词啊，然后再点击筛选，然后它这里的话就筛选出该类的一些商品出来了，看到没有？它是不断的刷新，进行刷新啊，那这样子对于我们来说就更有一个保障。看这都看了昨天新增的一些销量比较好的商品啊，在昨天新增商品当中，它带货带的相对比较好的商品都列出来了，对吧？啊，比如玩具的，你看它有什么玩具啊？还是有些美妆混选，因为它关键词它有时候它的匹配啊，是根据它视频的属性类型，包括它网红本身的，或是博主本身的一些视频来那个属性来去做那个就是推荐的。所以的话，相应来说的话，就是可能会有其他商品在参与，但总体是没有错的。再加上就是它本身的标题名字编写，它不是纯粹的英语，有可能是当地的马来语或者是那个印尼语。那如果大家就是对这个东西像是比较那个就是想了解清楚，甚至可以直接点击它这个视频内容，就可以告诉你这个视频的这个整体完整的内容是什么。就比如说，看到没有？你看这种就很明显就是我们扭蛋机里那种就是小玩具、小商品。那这种东西它能在印尼卖得好，那证明什么东西？它印尼也很需要这种廉价，而且就是好像开小盲盒或者种类丰富的玩具，所以这可以领导我们就快速可以跟上去跟卖这种东西。在挑选商品当中，不会因为自己的一些对该国家的一些错误的定义，或者我知道有这个货源，但我不知道该卖哪一种，对吧？你看这个东西很明确就是什么东西，中国的商品，是吧？很明确就是一个中国的商品，是在做一个拆包拆箱，哎，这种廉价的塑胶小玩具到处都有，尤其是我个人去澄海，这种东西就10块钱一套，啊，甚至便宜起来可以压到6块钱一套。那这种东西的话，拿到印尼去卖，我们可以看卖售价是多少，卖的是5万的那个印尼比索，应该是比索，我记得是。那我们来找一下吧，对吧？我们搜的这个东西啊，印尼汇率啊，对0.46，那我们搜一下吧。有没有那汇率计算器啊？2000多，那得5万多啊，我们乘以10块钱人民币就是2万多嘛，那乘以那个就是那2万多乘以2点几，就大概是20多人民币啊。那这个东西的话，如果除了刨掉运费，分分钟可能一单赚5块钱左右，一单赚5块钱左右啊。所以这个东西的话，对于就是很多人来说有吸引力的，尤其是在做印尼当地的，对吧？如果我这套玩具是能够压到比如说5块钱啊，5块钱。5块钱，那么我们的那个就是商品这样5块钱压下来，那就是至少是赚10块钱人民币一套，是吧？啊，而且我们可以，如果是一些住在汕头、澄海周边的一些创业者或者是一些小电商公司，甚至可以利用当地的资源，直接做带货直播赚很多钱
啊，所以这是印尼的东西，对吧？尤其它量起来之后，它可以卖更多。比如说你像这种玩具，能卖多少？能卖就是1.3万套，是吧？能卖1.3万套，就1万多套。那1万多套对于工厂来说就是批发价了，批发价的话，它甚至可以卖得更便宜啊。这东西几分钱或者是几毛钱一套的，工厂真能生产出来啊。所以这就是我们所说的，是相应的这种商品的收益，对不对？你看这套东西卖200多，啊，这个东西小积木玩具也是塑胶的，卖200多啊，买200多套，然后的话是多少？7万多，也就是大概是30多人民币啊，30多人民币，我算到运费10块钱，对吧？那么这里的话也能赚到也是赚10块钱一套，就30%左右的一个净毛利在这里啊。所以在这里的话，我们因为它是不需要去打什么广告费用的，也没有什么太多的什么我们所说的平台佣金这种东西，所以这个东西对于很多朋友来说，马上就能快速找到他想要的好产品了。是吧？一个个这样筛选下去，你就马上能发现很多相关玩具的好产品，而且在哪个价格区能卖得多、卖得好也非常清楚。所以这是第一个我们做选品的功能，就利用带货视频，就别已经在卖得好、带的货好的视频来进行选择。如果有些朋友他想要更加清晰明了的分析，那我们看这个叫选品的第二功能叫热销商品分析。那么在这里的话，它实际就是把所有现在卖得好的商品的包括价格也好、销量好、销售额也好，做了一个什么东西？做了一个我们所说的那个排行榜单，会把前100这个第7天前100的销量的商品全部列出来，对吧？然后我们这里有3个功能，一个就是国家区域，第二就是那个销售的那个数据来源平台啊，然后接下来还有什么商品关键词，这就能够让我们知道，我这类商品的话，现在哪些是最好卖的？我在这个国家现在它主要销量最好的是哪些商品？你比如说，当你点击印尼之后，你就会发现 ，OK， 现在这个星期印尼销量最好的就是这一套的我们所说的美妆商品。没错，最有卖的最好就是美妆商品。那美妆商品的话，对于我们来说就是什么？记住，因为化妆品其实在我们中国这边的话，甚至是按吨批发的。我们知道很多化妆品工厂的话，对商品的那个销售是按吨批发的，只是在于什么东西？它的包装，对吧？你给它定制个包装，很多时候包装比它的那个化妆品的那个容量要贵多了，是不是？所以这个东西的话，我们很多能够轻易的找到货源状态下，我们在了解到现在印尼的哪些商品好卖的话，我直接借鉴，是吧？直接借鉴就卖到这种在国内找到货源直接卖就行了，因为它这个销售它是不需要任何的那种就是像欧美那种比较复杂的什么 FDA 认证的。是吧？然后第二个，除了这个东西，还有美妆，还有那个就是时尚产品，啊，时尚产品啊，那种就是美容美妆时尚产品，就女孩子的东西在这里卖的特别好。你可以看到7天基本上2-3万件，这也不是1个月的销量，是7天的销量，就1个星期的销量，而这也是总销量，累计总销量。所以你这个也可以很轻易的找到你自己想卖的商品。如果你看像这个东西，如果这猫条啊，猫条，那对于我来说的话，那我们这个东西呢也几分钱一个吧，我看一下几毛钱。我们来看一下，淘宝算比较有利润的吧，对不对？这种嘛，10条是15.9块，1条是1.5块，是吧？1条是1.5块，其实但这个东西已经算是贵的，不是工厂价，淘宝的价格还包邮的，当时是包邮的啊。你看小杨哥这种是什么？110只装36.8块，也就是说围棋一只是3毛6，不到3毛钱，就3毛钱。你把这个东西往印尼一卖，我就算是卖1.5块吧，折成或者是我卖算上运费，我卖6块钱吧，是吧？我就实际上猫条我就卖2块钱，这里是200%的利润呢，是吧？6块钱你换成折算成那个印尼币多少钱？1块钱等于2000多嘛，就1.2万，是吧？1.2万的那个印尼盾，印尼比索啊，所以这个东西很容易让我们追到更热的热款了啊。所以这2个功能是很适合我们想去大量去做那个 TK 经营的朋友们去使用的一个功能，叫做
就是我们 TK 数据地在选品上两个很重大的一个发现，甚至我们可以直接对接到对方的那个就是小店的商品当中，也就是什么戏，甚至连那些销售资料、促销方法，对吧？然后还有就是商品名字、关键词啊，商品描述模式，你都可以照抄对方啊，都可以照抄对方的啊，对不对？所以这个东西对我们来说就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情况了。你像这些东西，我们找到一些专门做那个就是这种东西的很便宜的，可能就是真的是几毛钱一吨、几毛钱一或者是几分钱一粒的，然后呢包个好盒子拿出去卖，这就很值钱了。而这东西能卖得上价，药这个东西能卖得上价是多少？它是卖近5万的一吨，也就是说20多块钱，实际上这块钱可能9块钱一瓶。所以这对我们来说，你看它总的销售额去到多少？个十百千万十万百万千万，这是没错吧？个十百千万十万百万千万亿10亿40多亿啊！我们来算一下嘛，40多亿除以2000是多少？你自己算一算，总体销售额是多少？啊，所以这种东西它本身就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我们所说的销售热点，然后我们追这个销售热点，我们这是哪些东西热款，然后我们找到有相对在这里卖有利润的那种什么厂家和商品，然后堆上来卖就行了。所以它对我都想做好TikTok经营来说非常有用，非常有用啊！所以今天我们对于这种就是 TikTok 数据地的那个就是关于选品的功能介绍到这里啊，大家可以看一下。这里面它包含2个主要的功能，第一个就是通过现在这带货热门的视频和那个商品来去做分析，让我们了解就是我们的商品哪些商品好卖啊，哪些商品它需要卖到什么价格啊，它需要用什么内容去推，这我们用带货视频分析。那如果我想了解现在卖东西的榜单，对不对？我去追热款，那么直接去选择我们的榜单数据这个浏览就可以了，对不对？那我们这当中还有很多相应的就筛选功能，包括就是国家、就是销售店铺啊，甚至分类和关键词，让我们去细化我们想做的商品。那这些东西其实对于很多想做好数据，讲做好数据，分析好当地国家市场，了解当地热卖商品的卖家朋友来说是非常非常有用的。再加上 TikTok 的经营，它一定是我们在2022到2023的热点。所以欢迎大家去注册使用这个小工具来使，记住一个手机注册免费使用5次，然后的话如果觉得好用再给出小量的钱，大家几个人一起团购一个，对吧？分开时间段使用，这对大家来说是非常有用的一个小工具。那么今天对这个工具介绍到这里，谢谢各位。